不会伤害你的。又是你，迷路了？怎么，又不信？不用。你的作品挺好看的，拿来包扎可惜了。胆子突然变这么大，不怕我了？刚才不是也吓得动不了了？好了。那家伙跑哪儿去了？手环就在这附近啊！别废话，绝地三尺要找回来。吃糖，别紧张。我知道。哦，如果不放呢？行了，我也要走了。你对坏人都这么关心吗？怎么没有？我就是。
弄出这么大动静。找到了，就是那边。不该你知道的事，就不要多问。不过刚才，谢了。